就在小美拉拽黑衣女时，旁边竟又出现一个屠夫。就在屠夫想解决掉黑衣女时，小美迅速冲了进来，两人便扭打在一起。可她始终没有屠夫力气大，屠夫一把将她按在柱子上。此时，黑衣女立马找到一把武器，并向屠夫砸了过去。屠夫迅速将目标锁定在黑衣女身上。就在屠夫想干掉她时，小美找到一根铁棒，直接砸向屠夫的头上。两个凶悍的女人终于解决掉了眼前的屠夫。她俩的所作所为，直接将门口的屠夫给吓跑了。而另一边的金发妹逃出了木屋，打算开始反击。她来到了小美的木屋旁，打算解决掉小美两人。可聪明的小美却立马看到了她。此时金发妹刚想先发制人，可身后却出现了斧头屠夫，并立马解决掉了她。当金发妹挂掉时，屋内的面具屠夫身体也迅速发生了爆炸。这个场景得出了一个结论，就是女人和屠夫是一对，只要女人挂掉，屠夫就会发生爆炸。最早的花裙子女人挂掉，猪头屠夫就发生了爆炸。刚刚金发妹挂掉，面具屠夫也发生了爆炸。与此同时，他们的视角所以可以互通，都能观察到对方。现在小美终于发现了这个规律，眼前的斧头屠夫可能是保护自己的搭档。斧头屠夫顺利解决了金发妹，正想去解决一旁的黑衣女。就在这时，小美为了救黑衣女，极力制止斧头屠夫，并将斧头屠夫给解决掉了。斧头屠夫怎么也没想到，最后竟被自己搭档给解决掉。接着小美找到一张地图，里面并指出了森林的出口。他俩赶紧向出口跑去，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一个手持叉子的屠夫已经发现了他俩。两人在逃跑中发现一处矿洞，而洞口处竟有一个铁笼。小美以为是出口，立马扒开上面的布，里面却关着自己的闺蜜黑妹。原来黑妹被抓后一直被自己的屠夫搭档保护着，这才活到了现在。两人见面无比的高兴，可几人还是得想办法离开这里。黑妹说的之前这个矿洞有一个出口，不知道被谁给从里面给炸掉了。好不容易找到出口，现在唯一的出口又没有了。就在几人绝望时，手持叉子的屠夫赶到了这里。与此同时，小美的疼痛病也犯了，她又躺到了地上并晕了过去。黑妹立马向前查看小美的情况。此时黑衣女知道眼前的叉子屠夫正是黑妹的搭档，如果不解决黑妹，自己就会挂在这里。随后黑衣女直接想解决掉黑妹，她拿出武器直接让黑妹领了盒饭。黑妹挂了以后，叉子屠夫立马爆炸在此。此时的黑衣女知道自己如果不这么做，躺这里的肯定是自己。当小美醒来看到黑妹已经挂掉，此时的她是伤心欲绝。她知道是黑衣女做的这一切以后，并立马怒吼黑衣女，让她离开这里。无奈的黑衣女也只能迅速离开了这里。随后小美伤心地来到了空地，看到周围的警报器，却无法离开这里。此时的小美，她脑袋里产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。小美拿出手中的刀，直接将眼睛里的摄像头取了出来。现在小美将开始自己的复仇之路，周围没了报警器的阻碍，小美也成功的离开了这里。而最终存活下来的黑衣女也以最后活下来的身份赢得了本次的游戏。与此同时，一个男人正躺在椅子上，戴着视频播放的眼镜，正在欣赏着游戏里面录制下来的画面。可就在这时，一个电话打断了他。男人拿起手机打算接听时，小美突然出现在他身后，他拿出电棍迅速将男人电晕在地。等男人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被绑了起来。女人想知道谁是幕后的老板，但男人不想告诉小美，却说自己什么也不知道。此时小美立马拿掉了墨镜，看到小美的面容以后，男人简直不敢相信，明明只有黑衣女活了下来，见男人还是不肯说。小美在用电棍击在了男人的身上，受不了这种折磨的男人终于说出了一个名字。知道幕后黑手后，小美拿出了武器，直接让男人领了盒饭。好了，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其实这电影剧情还是很好，就是最后的结局有点让人看不懂。明明女主要找神秘组织复仇，可在最后也没见她找到幕后的组织，这也是最大的遗憾。